旺季的带动之下 ，F 康联八月份的营收达到1.28亿元，月增25%。展望后市，法人认为呢，在季底做账的推升之下，九月份营收预估还会持续攀升，第三季 EPS 可望上看1.5元，而且今年的营收获利也有机会同步向上成长，达到20%以上。